全世界只有中国才有的15个美景：一、地球边缘，四川龙头山大断崖；二、帕米尔高原上的巨龙，新疆盘龙古道；三、蓝色星球上的最后一片净土，稻城亚丁；四、国内海岛天花板，西沙群岛；五、异域星球，青海黑毒山；六、空中孤岛，湖南八面山；七、山中有海，海上有门，广西三门海；八、上帝打翻的调色盘，张掖七彩丹霞；九、神的后花园，新疆喀纳斯；十、青铜门后的秘密，长白山天池；11、大自然的鬼斧神工，湖南张家界；12、大西洋最后一滴眼泪，赛里木湖；13、天空之镜，青海茶卡盐湖；14、山水国画，广西阳朔；15、一半沙漠一半海水，内蒙乌海市。